2017年的马来西亚发生了3件足以改变大马司法走向以及校园恶性霸凌历史走向的大案。特别是发生于2017年2月18日深夜3点40分左右，年仅22岁的女生沈可婷与迎面飞驰而来的30到40辆骑着蚊型脚车的青少年迎面相撞，最后造成8死8伤。经过数次开庭审判，沈可婷曾一度以危险驾驶的罪名被判6年刑期，并处罚金6000令吉。直至2023年4月11日，以拿督哈达哈利亚为首的上诉庭3司获准沈可婷上诉申请，并驳回马来西亚高庭在2022年4月13日的有罪判决。当庭宣布上诉人沈可婷无罪释放，无独有偶，这位名为哈达哈利亚的拿督，正是今天我们将要深挖震惊全球的马来西亚祖法汉校园霸凌致死事件的主审法官。公开资料显示，马来西亚国防大学海军系的大一新生祖法汉于2017年5月21日凌晨4点45分左右至5月22日凌晨5点40分左右，在马来西亚国防大学的2间宿舍房内，被同样是该校大一新生的6名同班同学实施了长时间的暴力虐待。根据当时在场的目击者，庭上重演祖法汉的痛苦被虐过程，施暴者甚至将其全身捆绑后用蒸汽熨斗进行伤害。祖法汉全身上下出现90多处伤口，全身烧伤面积高达80%。最终祖法汉不堪折磨，于8天后的6月1日因心脏肿胀和肾衰竭不幸身亡。本案也和前面的沈可婷案一样，经过数度开庭，中间因为疫情的原因一度被束之高阁。2021年曾被吉隆坡高等法庭裁定6名主嫌误杀罪名成立，判处18年监禁。另外曾被控严重致伤死者的12名被告则被判3年监禁。祖法汉家人不服判决，诉将被告上诉至马来西亚上诉庭。直至2024年7月23日，以上诉庭法官拿督哈达哈利亚为首的3司一致裁定6名被告谋杀罪名成立，判处绞刑。同时，其他12名被告监禁时间增加至4年。判决结果一出，全球舆论一片哗然。特别是所谓的大马人权组织，关于此次大马死刑适用的问题，又开始严重声援和抗议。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马来西亚上诉庭会如此坚定地推翻高庭裁定的误杀罪名，改判谋杀罪成，并将6名被告一并送缴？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与其发生于同一年2月份的沈可婷8死8伤事件，沈可婷不仅不用负任何刑责的情况下被当庭释放，这中间到底都发生了什么事情？鼓励大象马上开始。高庭法官提早8岁壮志未酬的少年就因为霸凌事件，21岁的祖法汉因为被。大家好，欢迎收看《万象奇谈》，我是大象。为了让对案件还不熟悉的朋友速度进入案情，我们先来简单回顾一下当年发生的事情。2017年5月，祖法汉同班同学阿都哈金的笔记本电脑不见了。随后，包括莫哈默、阿克马、阿扎木丁在内的5名同学迅速和阿都哈金集结在了一起。他们在纷纷推测偷了阿都哈金笔记本电脑的人到底是谁的同时，开始将目光锁定到性格比较内向的祖法汉的身上。根据10年马来西亚本地媒体《中国报》的报道，这6名同学后来之所以如此果决地认为笔记本电脑就是被祖法汉偷走了的原因，是因为这6名同学的其中一人的父亲阿都拉莫哈莫西是本地比较有名望的巫师。他曾声称自己受到了神的指示，暗指是祖法汉偷了阿都哈金笔记本电脑。受到巫师暗示后的6名同学，在阿都哈金的指挥下，迅速将祖法汉控制起来。根据马来西亚光明日报2018年6月28日当天的报道，22岁的阿莫施纳比是国防大学人力资源系的学生。当时他作为证人重演了他在2017年5月22日在祖法汉的被困的宿舍里亲眼看到的情景。阿莫施纳比说，当时祖法汉的手脚都是被捆绑着的，看到自己的时候，他一直都有在叫喊救命，好烫。2024年7月23日的上诉庭庭审现场，主审法官哈达哈利亚在宣判时对6名嫌犯的作案过程也有相应的描述。哈达哈利亚法官在耗时约3个小时的判词宣读环节中讲到，被判谋杀罪成的第1至第5被告在案发当年轮流使用蒸汽熨斗
按压祖法汉的全身，其中包括他的私处。至于被判与上述5人合谋犯下谋杀罪成的第6被告，也就是笔记本电脑的主人阿都哈金，则在案发时煽动和指示其他5人使用蒸汽熨斗按压祖法汉的身体。出庭作证的第24和第25名控方证人亲眼看到了第6被告手握着熨斗，指示其他5名被告把熨斗按压在死者身上。第3被告在自辩时也承认是被第6被告指示他这么做。也正因如此，阿都哈金通过煽动和指示其他5名被告把熨斗按压在死者身上的方式，与他们合谋杀害了祖法汉。第6被告连续下达的系列指令，促使其他5被告致伤死者，导致死者除面部和手背部以外的其他部位全身上下80%大面积的烫伤，90多处由蒸汽熨斗留下的痕迹。死者的遗体上最严重的烧伤达到了29处，被法医判定为3度烧伤。这个3度烧伤可以理解为是所有烧伤中最严重的一种类型，其特征是皮肤的每一层，包括真皮和脂肪层，都有受到严重的损伤，甚至可能深达肌肉、骨骼和内脏器官。但就很离谱的是，除了上述6名被告直接参与了祖法汉的虐待致死事件以外，还有后来直接被定罪刑罚、有直接参与祖法汉致伤的12名同学。这还不是全部。光明日报根据2024年7月23日上诉庭庭审当天主审法官哈达哈利亚宣讲的内容，推断出参与此案被虐现场的同学达到30几人，而这30几人没有一人向学校或者警方报案。刚刚看到案件的时候，一直有个疑问萦绕在我的心头，自己的命都已经快被同学折磨没了，为何祖法汉不寻求校方或警察甚至家人的帮助？起初我觉得可能是校报事件中通常情况下的难以启齿，自己觉得自己可以解决，所以就一直自己忍受。但在后来在多家媒体的报道中，真正不报警的原因得到了印证。或许祖法汉从被怀疑到被限制人身自由，他并没有机会向外界求助，他唯一的机会就是向前来现场观看的同学急声呼救我好痛的时候，还被那30几个观看他的同学给无情的忽视了。似乎这种私刑处决的情况在马来西亚的学生中间并不少见。节目一开始的时候，大象说过2017年马来西亚曾发生过3起大案，除上述2个案件以外，2017年6月初，印裔少年纳温遭同窗残虐致重伤并脑死。6月10日凌晨，他被送院抢救时就已经是昏迷不醒。医生告诉纳温的家人，纳温肛门有被硬体插入的痕迹，生殖器官有伤痕，背部也被灼伤。在医院挣扎6天后，纳温被宣告不治。2020年3月，初中生男孩索米因拒绝加入小团体，长期被霸凌，直至无路可走，选择自杀。2024年3月，17岁男孩莫哈默纳兹米被怀疑偷了室友的85令吉，被室友殴打致死。如此种种的受害人，面对同学的霸凌，似乎都选择性的忽略了报警求助，似乎在孩子们的世界里，内部自己消化成了彼此的默契，而选择向学校或警方求助，则成了不符合他们小圈子文化的异类。媒体采访的结果也证实，如果某位同学选择报警，那么接下来他在同学们的小圈子里会被大概率的孤立起来，甚至会被变本加厉的继续虐待。说回祖法汉案件中的这30几个围观者，我们也就不难理解他们为何只看不敢对外言说的原因了。另据马来西亚网络媒体当今大马的报道，2014年2月的时候，发生过一宗中学生因不堪校园霸凌而服毒自杀的事件。这些涉及自杀的案件，没有人可以被控告。截至目前，大马并没有法律可以惩罚那些因为霸凌而导致被霸凌者自杀的霸凌者。大象找寻了一些相关资料，似乎不光是马来西亚，世界范围内超过97%的国家对此也都是一片空白。即使在美国、加拿大等司法较为完备的西方国家，也未有明文法条对此进行惩处。根据中国报于2017年6月18日刊发的一则报道指出，祖法汉在5月21日被虐受伤后，一直到6月1日停止呼吸，中间曾2次被人送到同一家私人诊所就诊。但就很奇怪的是，这家诊所的同一位主诊医生得知祖法汉伤势严重的情况下，却没有立即将其转送专业医院进行治疗，甚至他都没有选择报警。马来西亚卫生部部长拿督斯里苏巴马念指出，按照马来西亚现行的医疗工作标准指南，当主诊医生发现主诊的对象有刑事成分的伤害或意外后，相关的医生或院方
方必须直接向警方投案，否则将视为违法，需承担相应的法律责任。大象并没有找到这位卫生部部长所说的传召结果，或者说这位主诊医生在整起事件中到底需要负一个什么样的责任，似乎没在相关的法律判罚中能得到体现。但在马来西亚光明日报的另一篇报道中，我们看到了当时负责祖法汉最后急救工作的当班医护人员法兹里目睹的情况。法兹里说，当时有2名被告就在事发当天陪同死者前往医院，我不确定上述男子是否就坐在被告栏中，因为当时其中1名男子戴上帽子，但根据当时所记录下的名字，可以确定当天的男子是其中2名被告。我也认同被告随着死者前往医院是出于关心。法兹里根据当时记录的名字，在法庭现场指出，一同搭乘救护车的男子是莫哈默阿克马及莫哈默阿扎木丁。此外，法兹里现场作证时指出，当时被害人被送到医院急诊时，他发现死者身上的伤口都已经完成了包扎。他认为死者早前就已经受伤并接受过相关治疗。虽然自己和同事们为死者进行了8次心肺复苏，但一切都已经回天乏术。后经负责祖法汉遗体解剖工作的双溪毛诺医院法医组主任罗哈玉沙哈确认，祖法汉的死因并非是100%的灼伤所致，而是有其他的更早感染因素。灼伤而失去表皮，则导致情况恶化。罗哈玉在法庭总结祖法汉死因时明确表达，死者死因中最重要的一个因素是胸部感染，因其肺部有细菌感染以及心脏发炎。换句话说，如果当时同学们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能够及时送医，或许就可以避免一场悲剧的发生。但事实恰好相反，当时法医解剖时发现，祖法汉全身上下超过80%大面积的烫伤，唯有面部和手背部没有被烫。多名人证证实，当时阿都哈金下达烫伤命令的时候，刻意避开了面部和手背部，目的就是避免他人知晓，招来麻烦。根据光明日报援引2024年7月23日上诉庭庭审现场主审法官哈达哈利亚宣讲判词时的内容，之所以会推翻马来西亚高庭裁定的误杀罪成，改判6名被告谋杀罪成和绞刑，其中一个最关键的因素是，当时祖法汉被送去私人诊所就诊时，主诊医生曾明确告知被告，如果祖法汉不能及时就医，恐有生命危险，希望孩子们要引起足够的重视。但当时送去就诊的罪嫌把祖法汉接回宿舍后，以阿都哈金为首的6名同学无一人提出要将祖法汉及时送医，直至祖法汉因胸部感染出现呼吸困难的症状，莫哈默阿克马及莫哈默阿扎木丁才打了急救电话，但一切都已经无力回天。3个小时的判词宣讲中，法官哈达哈利亚提到，沙登医院法医阿都哈基医生庭上曾严重指出，祖法汉身上的严重烧伤足以夺去他的生命，这绝不是意外误伤就能达到的程度。法官哈达哈利亚也多次强调，什么样的误伤会达到一个人80%以上的烧伤面积？祖法汉所受的重度伤情是给予适当的治疗和护理就能挽回他的生命吗？很显然是不可能的。所以哈达哈利亚法官确定，高庭以刑事法典第304条条文误杀罪名定罪是错误的判决。综合案件详情，根据大马刑事法典302条文，改判蓄意谋杀罪名，判处6名被告全部死刑。判决结果一出，祖法汉的父亲祖卡南伊德鲁斯和母亲哈瓦奥斯曼腹部出庭后，双双泪眼跪地，感谢上苍还祖法汉一个公道。但马来西亚人权委员会在拿到上诉庭的判决结果后，于2024年7月25日发文直言，不认同上诉庭的6死判罚，他们坚决反对死刑刑罚，认为死刑不是正确和有效的解决方案，万一出现误判，执行没有回头路的绞刑，将导致囚犯不能获得改过自新的机会。他们坚持死刑，也违背全球迈向废除死刑的倡议。许多国家都已视死刑为不人道以及违反基本人权的刑罚。他们觉得上诉庭判处6名国防大学前学生死刑的判决是国家司法史上令人感到悲伤的时刻。怎么说呢？讲真，看到上述言论的时候，大象真的是无力吐槽。杀人犯被判死，他们认为是司法史上悲伤的时刻，那么无辜的被害人被活活烫死，他的人权又去了哪里？我始终认为这个世界
界上没有任何一个人有权利去剥夺另外一个人的生命。在你剥夺他人生命的那一刻，你的人权也就被你自己自动放弃了。公平原则下，你用并不属于你的权利剥夺了另一个人的生命，那么作为国家公权力的执法机关，当然就有权利收回你的人权，给你判死。这有什么问题吗？杀人犯想要获得改过自新的机会，那躺在棺材里的无辜受害者的生之权又去了哪里？为何没有人给他们一个机会？至于他们嘴里所说的万一错判将没有机会进行修正，那他们真的是蠢坏的在偷换概念。错判自有错判的法律去修正错判，但不能与杀人偿命的民众诉求相违背，这完全是两个问题。关于大马人权委员会的公开发言，大马防范罪案基金会高级副主席拿督斯里阿育则选择直接硬刚。斯里阿育指出，他完全反对人权委员会提出的反对立场，是非对错非常明确。霸凌者因霸凌他人导致死亡的行为是违反人类伦理的，尤其涉案者还是代表这个国家希望的大学生。上诉庭在基于对受害者家人负责以及公平公正的伦理原则下，判处6名被告绞刑的刑罚是适当的。如果不服，他们还可以向联邦法院提出上诉，但此刻我们应该给予法庭的判决足够的尊重。斯里阿育特别强调，人权委员会当然有权利提出异议，但同时人权委员会的同仁们也必须了解，即使马来西亚的政府已经废除强制死刑，但我们的法官还是有权斟酌在特定的案件中判处极端个案以死刑。更别说马来西亚还是一个保有死刑的国家，他不认为以法官哈达哈利亚为首的3司判罚有任何问题。斯里阿育认为，就连美国一些州属仍对谋杀案保留死刑的刑罚，因此我们无需跟随与我们完全不同的西方文化、法律或惯例。我们是一个独立的国家，任何的个别事项都要符合我们自己的需求、问题或者是惯例。马来西亚有自己独特的宗教信仰，任何法律的制定和判罚，首先应该符合我们本国人民的信仰、习俗和文化诉求，不能一味的崇洋媚外。好的或者是适合我们的可以作为参考，但保持司法独立，人民有法可依，政府执法要严，同时对本身的身份和原创性感到骄傲。节目最后，大象特别想用节目一开始提到的沈可婷8死8伤事件中，哈达哈利亚法官在终审时给出的庭审陈词，结束今天的节目。沈可婷一个正常行驶、没有任何违法行为的驾驶员，当凌晨3点的时候，他没有办法预判在一个拐弯处迎面会飞来30几辆违法驾驶的脚踏车。如果硬要陈可婷主观上规避事故的发生，唯一的办法就是让陈可婷驾驶的汽车从迎面而来的30几辆文型脚踏车上飞过去。这不是个笑话，这明显超出了陈可婷的能力。我们不能要求一个不是正常人能达到的能力去做一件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当一起事件发生时，我们不能惯性地认为驾驶员有罪，只有确认驾驶员真的有错，法庭才可以下判罪成。这就是法律。我们不能仅仅因为有人在事故中死亡，就把所有的责任全部推到司机的身上。所以陈可婷无罪，当庭释放。同理，祖法汉被6名被告虐待致死一案，判处6名被告因非法剥夺他人生命而受刑绞罚，合规合法，合乎民意，也为马来西亚频发的校园暴力事件敲响警钟。朋友们，或许是我们看过太多的恶性罪犯，法官因还可教化而被轻判轻罚。另外一方面，如陈可婷这种没有任何违法行为的人，又时常出于人伦道义的同情，被不公平的判罚。而马来西亚的这2起案件，似乎让我们体会到了一些如同爽文般是非对错的爽感。但同时，我们是不是也应该深度思考一下，司法单位在执行和判罚层面就应该黑白分明，避免灰色地带，错就是错，对就是对，错的一方就应该受到惩罚，而对的一方理应受到保护。哦，对了，有一个细节需要和大家特别交代一下，直到祖法汉在医院里停止呼吸，他都没有正面承认是他偷了那台离奇丢失的笔记本电脑。以上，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记得订阅万象的频道。平安喜乐。